嗨，我是大叔。每年的四月份，在元大都遗址公园，海棠盛世又再一次的来临。沿溪两岸种了西府海棠、铁梗海棠、金细海棠、垂丝海棠、雪球海棠，更有路易莎、春雪等近28个品种，近5000多株的海棠树。可算得上是城区内最大的海棠林。风吹树梢，落英缤纷，飘于水面之上，随波东流。这就是除了植物园的桃花节、玉渊潭的樱花节外，京城春日里的三大花市之一。海棠花溪，快去感受一下春日的馈赠。